nhân vật có giọng lồng tiếng lực nhất trong câu cá vạn cân mà bạn đã biết. 就算只剩半臂，我们也要将你彻底击溃。手到山吊法，赶门。还没到结束的时候。手到山吊法，赶门。记得养好我的鲲。你想干什么，师傅？气象吊法，气吊归一。 從此，你生嚟的使命就是為人民服務。既然你本末倒置，那就由我手中長杆來糾正。這股氣勢，你不是那個釣魚佬，你到底是誰？拿出你全部的本事吧，這是最後的通牒。一經12調，最高奧義，踏之星，美女。 不可能，這不可能！摘星掉！天君斷江龍。